薄熙来犯受贿罪，判处无期徒刑，剥夺政治权利终身，并处没收个人全部财产；犯贪污罪，判处有期徒刑15年，并处没收个人财产人民币100万元；犯滥用职权罪，判处有期徒刑7年，数罪并罚。 决定执行无期徒刑，剥夺政治权利终身。薄熙来及其辩护人的相关辩解和辩护意见没有事实和法律依据，不能成立。不是因为那个，毕竟不关心政治吧，只关心生活，所以就不参与政治。 怎么生活怎么快乐怎么好，但凡不贪腐败是对的，啊，政治界不管老百姓谁触犯法律哈，都是干嘛的？这要是说触犯到法律的多少条，怎么判，那就看证据。